森林的运转仰赖一种名为记忆晶石的奇物，它储存着过往，也决定了未来的速度。为了缩短差距，森林投入了海量的黄金资源，试图打造出最强大的晶石群。仅仅增加数量是不够的，当平面扩张达到了极限，生长就陷入了停滞。唯一的突破点在于垂直堆栈，这是一种将能量向上叠加的显路，也是通往未来的门票。虽然有了蓝图，但支撑这些晶石的材料与外壳却成了新的诅咒。工艺跟不上野心是最大的瓶颈，完美几乎是不可能的任务。在最顶尖的较量中，真正的胜负往往隐藏在看不见的裂痕里。真正的瓶颈不在于能否制造，而在于能否在光芒熄灭前迅速找出那个致命的错误根源。时间是残酷的，当你还在修补裂痕，别处的森林已经更新了3代更稳定的光芒。这种跨越不是砸钱就能完成的，它需要的是土壤的改良、工匠的韧性，以及对细节近乎病态的执着。明白，奇迹从不发生在盲目的追赶中。当基础不稳，堆栈的越高，崩塌时就越彻底。追赶的路还很长，在找到属于自己的核心技术前，所有的热闹都只是一场昂贵的试错。森林里的事，有时是财富的堆砌，有时是技术的苦修。